观众朋友们大家好，练习拳击的一大难点就在于很多没有练过拳击的人不知道拳击到底有什么作用，然后坚持练习拳击能对他们产生什么样的变化。虽然有很多公众号会把拳击和格斗的好处吹得天花乱坠，但是卖保险呢和卖传销的也是这么干的，所以大家会对这些东西有一种天然的厌恶感。于是我就把我练拳，我现在练拳也小两年了，我就把我练拳两年时隔两年的几次实战还有一些前后训练的对比呈现给大家。在这条视频里，大家看完这条视频就可以直观的了解到练习拳击到底能对你的身体有一个什么样的变化。
通过刚才那些影像资料，我个人感觉我在这两年里的变化还是蛮大的，所以如果有喜欢格斗的小伙伴觉得刚才视频中我这两年我身上所发生的变化就是你想要的话，那么我建议你直接找一家附近的拳馆，只要价格不是很离谱就可以投入你的训练了。如果有之前对格斗有一些兴趣的小伙伴，但是看了这个视频之后觉得我身上发生的这些变化还不是很明显，然后这些变化你觉得为了这些变化投入大量的时间成本和金钱成本是没必要的，那么我建议你就可以放弃你这个做格斗的想法了啊。因为我在业余练习者中这两年的进步还算是中上水平，因为我个人是一周4到6练，多的时候一周6练，每一次是1.5小时到2个小时之间，然后少的时候也是最少是4练的。所以如果你觉得我身上变化还不够大的话，那么这条路我觉得你就可以考虑放弃掉，然后帮你省一些时间成本和金钱成本，你就可以腾出更多的时间和金钱来做更多你真正热爱的领域，去其他的你真正热爱的领域发光发展，这就是这个视频的意义啊。然后很多小伙伴私信我，问我们的奥运拳击教练怎么不在视频中出现了，这个原因是因为奥运年就快来了，他作为一个奥运教练最近经常往那个新西兰拳击国家队里跑，然后帮助新西兰拳击国家队带他们的拳击手，然后甚至还帮忙带一些职业选手，但是这个我就不是很了解，总之就是他最近很忙，不过他也快忙完了，因为他忙的实在是不想再去国家队了。这个我们教练其实是一个非常有性格的人，就他跟国家队的关系其实不好，就没事就经常和队里其他的教练和官员互喷，但是他还贼强，人家还离不了了，所以就是这种相爱相杀的状态一直持续了很久。就虽然他还能接受，但是新兰国家队已经不想接受他了，决定找他的老婆来帮助他们进行下一阶段的训练，所以就我们的教练马上就要回归了，还请大家耐心等待啊，我们会尽快跟他做视频了，谢谢大家。